这两个弟弟做肚包肉吃，白菜弟弟你会做吗？哥、哦，不太会呢。哎哎哎，哥、啊、我会做。慢慢挑。就是。先洗个手。弟弟们也洗手啊。好嘞。看这羔羊后腿肉鲜嫩啊，还有这个羔羊肚子干干净净。 苏亚弟弟把针线刀拿过来切肉。好嘞，把后腿的纯肉剔下来。嗯，看这后腿肉，瘦肉多，肥肉少啊，适合做肚包肉。 这个块太大了呀，粒儿大，吃的时候才贵呢，弟弟。就是。嗯、切完了放盆里。嗯、苏亚弟弟，把那个小松拿过来。好嘞。 来点酱油，再放点细盐呐。拿筷子和了和了，就像这,这么简单大哥。弟弟，这个做法简单，但是味道不简单了。嗯。搅拌好嘞，然后腌它一个小时可以包了。肉腌制好了，开始包肚包肉啊。 看这花朵多,多花，来弟弟放，放线嗯。哎呀，好嘞。嗯、弟弟你，你封上来。哥，这样行吗？相当行了，弟弟。这个是花朵，这个是刺朵，多漂亮。嗯。 哥，我学会了，我也做一个。那不挺好吗，弟弟？来做一个。嗯。嗯，整个都包了。嗯，这个我自己吃个。嗯，没吃了。哥，你看。 呃，这不包的挺好嘛，一个顶三个，但是下次别这样包，这个手的慢了，弟弟。嗯。豆包都包好了，煮它吧。嗯。弟弟，放锅倒水。好嘞。 停停，停嗯。再放点大粒盐，嗯，不用放太多，这些就行。嗯。弟弟盖上盖，煮它一个小时就熟了。嗯，上去喝茶吧。